99不咳嗽不发烧，也有可能是大白肺。反正你们爱信不信，我们家人已经因为这个原因走了。就是因为我一直在收集各种材料，然后没有看到有人说来说血量好的也是有可能是大白肺的，我就不知道为什么没有人去提醒这件事情。然后就是还有就是现在医院的那个抢救室，所有的医生都非常悲观。他们看到高龄老人大白肺了，然后有基础疾病的，就基本上一直在不停的劝放弃，不要插管，不要抢救之类的。然后你们自己家的老人自己注意，该争取要争取。